好的，上次课我们已经对，有一个常用的25个希伯来语的这个短语或者是句子进行了一个复习哈，大部分都是我们学过的内容啊。那今天我们在开始后半部分的这个学习之前呢，先把上次课的内容进行一个简单的复习，也让大家这个。回顾和操练一下，然后我们开始后半部分的学习，以及今天的新的内容的学习。好，那在开始之前哈，看一下，好，那我先把它播放一下哈。上次课我们学到了这些，我把这个按照屏幕上的这个内容，我们上次课学到了希伯来语当中是最常见的这些用语哈，包括使用到你好，Shalom。你好吗？这个问候，我想早上遇到的人互相打招呼，Manik Shma 然后谢谢 Toda，请 Bevakasha 劳驾或者是对不起 Sliha 这是我们学习的前5个哈。那我们因为上次课都已经进行了练习，这次课我们在复习的时候呢，我们就直接进入到练习，不再看他的这个视频哈。那我们哪位弟兄姐妹上来操练一下我们上次课学到的这些内容，相当于是复习的内容哈，全部都是学过的。现在我把它遮起来我们挑战一下这个Shalom, Manik Shma, Toda, Bevakasha 和 Sliha 我们就看着中文和英文，看到它的意思，然后把它背诵出来这样的话印象会更深刻一些。好，哪位先来？后面的部分，好，后面的部分，再见，later on，OK，好的，the said，好，cove，不客气，不用客气，用来回应对方谢的话语，anodavar，其实它的本意是没什么，算不得什么。不值一提的意思。好，那有没有人要尝试把这个稍微难一点点？Little said, tov, a lot of art，来尝试一下。好，到上次选的最后一页哈，上次我们一共选了3页。早上好，晚上好，下午好。这个 Bokir tov, Laila tov, Tzohorayim tovim 这个经常用来打招呼的。3个是问候的，好，就是下午好或者是中午好，比较少用到哈，比较少用到。然后你叫什么名字？上次我们特别讲到了，刚才我们在唱的2首歌里面都有这个 Shimcha，大家记得 Leman Shimcha 它是为你名的缘故，这个 Shimcha 神的名字，你的名字都是 Shimcha 是吧？包括这个。最后一首歌里面也用到了 “shimcha” 这个词，所以你叫什么名字？ma shimcha，这就问对方是男性，对方是男性是用 shimcha，对方是女性就是 mashmeh。好，这个是上次我们特别专门拿出来练习，而且把 eh kohim leha 和 eh kohim la 也复习了一下的这个内容。最后一个是。Naim lechakir，Naim lechakir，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这是我们原来学的 Naim meod lechakir otach 的缩用的就是这样表达，实际上已经是完整的表达了很高兴认识你的意思。那 Bokir tov, Laila tov, Tzohorayim tovim, Ma shimcha, Ma shmech。和 Naim lechakir，好，这是最长的一页哈，内容最多的一页。有没有人开始可以挑战，把这个都把它遮起来，尝试把它都一个一个的背出来？好，没有关系，我们今天把后半部分的这个练习哈，也会加强的一个练习，所以前面没有练习到的弟兄姐妹没关系。今天我们把后半部分还有11个，也都相对来说不是很困难的，
啊，这个内容我们把它进行一个练习。好，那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学习的视频哈，先看一下视频，从65个开始。A for where? A for Hatahana. Where is the station? A for is very important. You should memorize this one. Ani mevin. I see. For a woman, it would be Ani mevina. I understand. I see. Ani mevina. Ma hasha'a? What time is it? The literal translation would be What is the hour? This is how you ask. Slicha, ma hasha'a? Excuse me, what time is it? אפשר בבקשה לקבל? Can I please have? אפשר בבקשה לקבל מים? Can I please have some water? And this would be the same for a male speaker and for a female speaker. אפשר בבקשה לקבל? איפה השירותים? Where's the restroom? איפה השירותים? Where's the restroom? שירותים is restroom. איפה השירותים? Another one to memorize. אני מצטער. I am sorry. אני מצטער. Or for a female speaker, אני מצטערת. אני מצטערת להפריע. I'm sorry to interrupt. כן. Yes. You can use it in any way you used yes. Yeah, use it. Be positive. לא. No. I like this word. It has a fun sound. And it was my sister's first word. לא. No. Bali, I feel like. Bali, it's two words, Bali, and it means I feel like, I want, and you can also use it as a negative. Bali glida, I feel like ice cream, I want ice cream. Lo Bali ללכת לבית הספר, I don't feel like going to school. So it's very useful, children use it a lot, but grown-ups use it too. Die, enough, stop. It sounds really bad, but it's harmless. It means enough or stop. When someone is like bugging you, poking you, like, die. Stop it. Enough. Yeah. כמה זה עולה? How much is it? כמה זה עולה? How much is it? How much does it cost? מעולה. Awesome. Great. I guess maybe the Hebrew equivalent of the word awesome it's meule. The masculine form is meule and the feminine is meula. Like, ההופעה הזאת meula. This show is awesome. It's great. איך היה הטיול? היה meule. How was the trip? It was meule. Great, awesome. Okay, that's it for today for Top Hebrew Phrases. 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what is your favorite Hebrew phrase? Tell us on the comments below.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Bye!好的，刚才的内容比较多哈，他特别是举了一些例子啊，例子当中有一些内容比较复杂，我们就总要学习他的这个核心的这些句子啊。我们从15开始哈，啊，这个上次啊我们复习的内容，你叫什么名字的这个，你叫什么名字的这个扩展练习，把 x for him the love x for him love 加到里面。那刚才我们学到了啊这个。我明白，我知道了。一个新的单词哈，大家抄一下，把这个 mevin 这个新单词抄一下，然后我们开始后面的内容哈。把 mevin 这个词抄一下。我再次提醒大家，在这里面加粗标成红色的，就是这个单词的重读的部分。基本上抄完了。其实上面的 shimcha 和 shmech 是上一次课的内容这次我们主要是针对 mevin 和 mevina 这个词。那它这里标注的是 he feel 动词，它是七类动词当中的一类哈，七大类当中的一类he feel 具体是什么样的，我们先不管知道它是某一类动词就好了。那mevin 是它的这个。
动词单阳，我们管它叫基准式啊，现在指的单数阳性啊。然后 vivina 是用在阴性上面啊，它的重音在最后一个音节，vivin 也是最后一个音节。这两个的区别就是在于最后这个阴性的就加上一个 he，这个 nun 本来放在尾部的这个拉长的 nun 就变回到普通的这个 nun 的样式啊。如果这样的话，大家抄的时候就会有直观的感受，mevin 和 mevina 其实就增加了一个 he，好，增加了一个 he，但是 nun 放在词尾，它是要相应变化的。好，如果这个大家注意的话，其实这个单词是很容易记忆的。好，那我们直接把它放到具体的这个句子当中来记忆吧，不单独练习这个词哈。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15到19哈，这个内容稍微多一些，但是只有两句话哈，有两句话是新学的，那一个是刚才我们看到的 anime vin。啊，那我们先把前三个进行练习哈，第18和第19我们单独再练习，因为新单词还没有抄。我们先把15、16、17练习一下，在什么什么地方是 afo 啊？这个我们学过的啊，这个 afo 啊，什么 afo ta nim ca 和 afo at nim cet 是我们在哪里啊？我们原来学过的这个对话。那这个 afo 它有很多其他的用处。刚才他讲到了说，什么车站在哪里？afo 和 takana 啊，没关系，这个车站这个词我们待会在下一页再看。所以它会用到这个句式 afo 在什么什么地方。第二个是我知道了，我明白了，或者简单就说明白了。anime vin。第三个是现在几点钟？现在几点钟？Mahasha 啊，这个也是原来我们学过的哈。Mahasha 好，那这三个基本上也都是学过的，除了刚刚新增的这个，我知道了，我明白了，就是懂了，了解了这个意思。Anime vin 啊，这个是新的内容，也是刚才我们抄的这个单词哈。那抄的这个单词 vin 这个词，把它放在 ani 的后面，我明白了。我知道了，好，就是这个意思。那就是三个句子哈。好，两位先来尝试练习一下。我们进入到练习的环节，就是15、16、17。就把第18个所涉及的单词我们要抄写一下。这是我们新学的内容，也是今天我们要新增加的这个视频当中。我们今天重点是学这个句型哈，fsha na ga bel 这个句型，bel ka sha 是加到里面的。好，那这个是 afo ka takana 哈，这个词我们原来也学过，车站在哪里？afo ka takana 还学过火车站在什么地方？afo ka takana have a pivot 这个另外一个大家看到更早的这个。这个学习的视频当中，这个词我们就不再重复了哈。好，一个是 anime vin 和 anime vina，刚才我们已经练习了，一个是这个 f sharp 和 the bell，这两个词是新学的。好，然后以及洗手间和够了这两个词，我把它放在一起哈，都是这一次课当中新学的内容。洗手间算是已经学过的。好，那我们大家抄写一下吧。那我们把这几个词来单独练习一下吧，因为这些词是新学的内容。一个是 F sharp 是可能允许，它是在一个完整的句子当中所练习到的，它是把 F sharp 和 the bell 放在一起用。通常就是问能不能给我什么什么东西，这两个就放在一起。F shall the bell，我能不能就是我能不能得到，实际上意思就是你能不能给我这个今天我们新的这个课程当中，在餐厅里面点餐的这个视频那个动画当中，能不能把菜单给我
能不能给我一杯水？能不能把这个账单给我？能不能开始点菜？等等，都是用的这个 F sharp bell F sharp bell 这两个词放在一起用。F sharp 它这个重音在后面哈。F sharp like a bell 它是个动词的不定式。它放在 F sharp 的后面就要用不定式。好。这是这两个词哈，然后这个 team 是已经学过的词，洗手间这个没有关系，最后这个 die 是，他那个视频当中这个老师举的例子，就好像有人总是烦你，你说不要再弄了，停下来，停止，就 die，够了，停止，就用这个词啊，好，那我们把 F sharp 和 like a bell 这两个词，它的读音我们来练习一下。好，这四个都给你放在一起练习，但主要是练习前面两个，F sharp，可能允许，like a bell，收到，得到，重音都在最后，重音都在最后一个音节啊，F sharp，like a bell，都在后面，是和 team 和 die，好。好，那我们把这四个词来读一下。两位先来。好，那单词部分我们就都熟悉完了哈。那我们回到刚才那一页哈，回到刚才那一页。好，回到一点。好，就是这一页能不能给我？Can I please have？它这里就是 F sharp 和 like a bell 之间加上的 bevel sharp，所以它的完整的这个句式是 F sharp bevel sharp like a bell，F sharp bevel sharp like a bell。这是最长的一句话哈。今天我们要练习最长的一句话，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句型。然后另外一个是洗手间在哪里？这个原来我们已经学过了，也是。前半部分我们练习的这个在什么什么地方的一个句型，A for a shehu team where's the restroom 洗手间在哪里？shehu team 就是刚才我们练习的洗手间是吧？前面加上了 ha 这个洗手间特指要去的那一个最近的那一个，A for a shehu team 洗手间在哪里？这是练过的内容，所以我们重点练习 hsha beva ksha la kabel。F sharp, bevel ksha, like a bell。好，这是第十八个句型啊，能不能够给我，请，能不能，请你给我什么什么东西啊？或者是我能不能要什么什么东西？类似于这样的问句哈。实际上，通常都是问对方要东西，请对方拿来什么东西这样一个常用的句型。哦，是在餐厅当中经常用到的。好，那我们把这两个放在一起练习一下，一个是 F sharp bevel ksha la kabel，一个是 A for ha shehu tim，都是非常常用的这个生活用到的句型哈，生活对话。F sharp bevel ksha la kabel，后面可以加上，比如说要水。那你就直接加上 F sharp bevel ksha la kabel mine，就是请能不能给你能不能给我一些水，或是请你给我拿一些水来就是直接用这个句型。所以我们就把这个核心的 F sharp bevel ksha la kabel 把这个部分读出。好，有没有人可以开始练习的？那今天它的这个复习的内容比较多哈，我们不。就不把它散开，把后面的内容进行完全的学习。我看到这个 F sharp bevel ksha la kabel，大家好像在这块儿会卡的比较多一些。那本来是想要把前面的这个内容全部都学完，再开始这个新的这个视频的学习。董博士，您看要不要我们把就是专门把针对 F sharp la kabel 的这个句型的这个。对话的视频就直接先来学习，这样的话可能大家对这个句型会更熟练一下。
啊，我知道你在吗？好。这，好，同事可能没有听到哈。那我们先把对应的这个 "If shall the bell" 这个对应的这个句型的这个视频，我们先把它学习一下啊，这样大家可能对这个句型更加熟悉一些哈。啊，稍等。Ereb Tov. Shalom. Efshar lekabel tafrit? Vadai. Slicha, efshar kos mayim bevakasha? Miad. Slicha, efshar lazmin? Ken. Ereb Tov. Shalom. Efshar lekabel tafrit? Vadai. סליחה, אפשר כוס מים בבקשה? מיד. סליחה, אפשר להזמין? כן. 这个课的内容比较多哈。啊，但它用的全部都是同一个句型，全部都是用的是 "if shall like a bell" 这个句型，"if shall like a bell"，"if shall 什么什么，"if shall 什么什么啊，都是我们刚刚学到的这个句型的内容哈。啊，那这是它的这个对话的这个拼音哈。刚才我们在视频当中看到了啊，它表达的这个意思大家已经都看清楚了哈。晚上好啊，他说你。可不可以把这个菜单给我？他说当然可以。我说可不可以给我一杯水？马上给你。最后说可不可以开始点餐？可以的。啊，就是这很简单的一个对话哈。啊，整个下来是三个问句，三个回答，加上前面的这个晚上好的问，这个问候。啊，主要是针对 if sharp like a bell 啊这个句型。刚才我们学了 if sharp，把 bevaka 放在前面。但是 bevaka 下也是可以放在后面啊。If shall cause mine 这个 cause 就是刚才我说的一杯水这个杯子。好，那我把这个单词表先给大家列一下，我们抄一下单词，然后对这部分的内容，实际上都是统一的句型啊。它的回答当中有一些新的内容，大家不要惧怕它，因为它是一个回答，所以主要这个问题的这个学习怎么问。怎么要东西啊？这是主要今天要学的内容啊，这是这个单词表啊，主要是前面两个我们刚才已经抄过了哈，大家从第三个开始抄起，if shall 和 like a bell 已经抄过了，从第三行开始抄起，菜单当然玻璃杯马上和点餐，主要是这五个单词。好，大家抄的差不多了。好，这是今天我们学的，if shark like a bell，刚才我们练过了哈。啊，这是学到的一些新的单词，菜单，当然，玻璃杯，我的杯子也是这个词哈，不一定是玻璃杯，还有马杖，很快，啊，迅速的意思，以及最后这个动词，点餐，哈，在这里面只有这个最后这个词是动词。啊，前面的都不是动词哈。那，那我们把它稍微练习读一下哈。Tafrit，啊，这个菜单啊，menu，啊，这个是经常会用到。就是 if shall I get a tafrit 啊，可不可以把菜单给我啊？你能不能把菜单拿给我？就是这么问的。If shall I get a tafrit 啊，这个。Tafrit 就是新学的词哈，然后 vadai 啊，它本来应该是读成 vada e，这个 e 在最后重音，但是连起来读就是 vadai 啊，很快哈，vadai 它的意思是当然没问题，肯定可以啊。他问能不能把菜单给他，那当然是可以了。好，这是他的回答。
course 啊，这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杯子，然后是玻璃杯哈，course 啊，它是个阴性的名词，course。然后，马上啊，很快，miad 啊，它是两个词啊，一个是 mean 从什么什么啊，直指，然后yad 是手，这两个连在一起，表示是马上、迅速、很快的意思。或者能不能给我一杯水？回答是马上来，马上给你，啊，就直接说米亚的，没有说马上给你一杯水，就直接回答马上，意思就是马上给你一杯水的意思，啊，最后这个词是 they has mean, they has mean, 啊，所以是这五个词：afraid, vadai, cause, miad 和 they has mean。They has mean, they has mean，它的重音在最后哈。They has mean，点餐的意思。好，这是我们今天这个动画视频当中所涉及到的五个新单词。它这个视频主要是针对 If Jessica Bell 这个句型啊，怎么用、怎么使用、怎么在餐厅当中他问拿到菜单呢、请他给一杯水呀、以及请服务生告诉他我可以开始点餐了吗？都是用同样的这种句型，都是用 HR 啊这个问句。好，那我们把这五个词来读一下哈：Tafrit、Vadai、Course、Miad 和 They has mean。They has mean。总体来说是看这个单词读起来没有特别拗口的地方哈。两位先来尝试。好，那我们把单词都读完了哈，现在就到句子部分啊。句子部分，因为刚才的那个视频啊特别快啊，它读的特别快，那我们现在还是先看一遍，但是我们只一句一句的来练习啊，它太快了，我们还是先听一下它的这个调子、发音以及环境，就是整个句子它的读的这个感觉，大家先要。这个整体的有一个印象，然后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就不会出偏哈，我们再稍微看一遍。ערב טוב. שלום, אפשר לקבל תפריט? ודאי. סליחה, אפשר כוס מים בבקשה? מיד. סליחה, אפשר להזמין? כן.好的，那这个它涉及到的内容还比较多。那我们先从第一个问题开始啊，Erev Tov 我们就不练习了，就晚上好啊，晚上好，我们已经都练了好多遍了，Erev Tov。好，那从第二句开始了，Shalom，Efshar lekabel tafrit 啊，你好，请问能不能把菜单给我？Efshar lekabel tafrit。啊，刚才我们已经练过了每一个单词哈，if sure 就是能不能，我可以，like a bill 就是拿到收到，free 是菜单是吧？整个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好，请问能不能把菜单给我？就这个意思。啊，would I 就是当然可以，啊，当然可以。好，那我们现在这点时间，我们主要练习第就是第二行哈，Shalom。F sharp like a bell to free it. Shalom, F sharp like a bell to free it. 好，这个部分大家基本上经过练习了，第一个问句已经会了。那他的回答是 vadai，刚才我们已经练过了哈，就是当然可以certainly，没问题可不可以把？他问是可不可以把菜单给我啊？当然可以，没问题。啊，那第二个问题问的是能不能给我一杯水？请能不能请你给我一杯水？应该是完整的句子。Sliha, efshar kos mayim bevakasha? Sliha, Sliha 我们都学过了哈。Sliha, efshar kos mayim bevakasha?
这个刚才我们学的是 if you look a bell mine 是吧？把 be 可下放在前面啊，它这个 be 可下放后面放前面，不影响这句话的这个啊这个啊意思。它也可以说是 sleep on if you be 可下 cause mine，啊也是可以的。他说的是 sleep on if you cause mine be 可下。把请放在最后，be 可下是请的意思哈。这个 cause mine 是一杯水，刚才我们已经学了 cause 玻璃杯是吧？mine 水，所以 cause mine 一杯水啊，就是马甲或者劳驾，能不能他把 like a bell 省略了？能不能什么呢？能不能给我一杯水？所以应该说是 if shall like a bell cause mine，对吧？刚才我们练的都是 if shall like a bell 啊，但他就在这里面把 like a bell 省略了，因为前面已经说过了。第一个问句能不能给我一个菜单？所以他在第二句话说的时候呢，就把 like a bell 这个单词就省掉了。if shall cause mine，对吧？可 shall 意思就是能不能给我一杯水？实际上他是把问句的这个原意的，就是本身的意思是能不能一杯水？能不能请一杯水啊？这是原话，但实际上它省略了“给我”啊这样一个动词哈，like a bell 它是省略的。好啊，这是它的这个啊第二个问句，Sliha, if sha cause mine bevakasha, Sliha, if sha cause mine bevakasha 啊，就是它句子稍微啊这个好像。长一点点哈，但是啊，整个的句型都是今天我们学的这个 if shall 啊，能不能给我 if shall like a bell，能不能给我什么什么东西？这里要一杯水 cause mine，然后把请放在最后啊。前面我们学的 if shall be a shall like a bell 是把请放在前面，在这个句子当中请放在了最后，所以它的句子是 sliha if shall cause mine be a shall。Sliha, if sha calls mine bevakasha，啊，全都是 if sha 的哈。好，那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看有没有人来练习一下这个问句。这次课的时候就把这些啊 if sha like a bell 的这个句型的这些问句和回答啊，采用啊对话的方式，一个人问另外一个人回答啊，然后反过来啊 A 和 B 这两个角色在互换。我们把这个视频当中的这个啊动画的这个对话来进行一个练习，包括最后我们还没有练习的这个米娅的，以及最后问啊可不可以开始点餐，Sliha if Shelly has min 啊，我们下次再把它进行学习。这样的话，整个啊很快速的这种三问三答，基本上大家就很快就可以掌握。好，那今天我看时间都差不多了哈，董事我把时间交给您。啊，今天差不多去到这里。好的，谢谢永明弟兄啊！今天我们学了一些单词，还有非常实用的这个点餐的句子啊，我觉得，真的是很实际啊。好的，非常感谢哈，我们做个祷告来结束。蔡天父，谢谢你啊，我们随时随地还是继续为以色列的平安献上我们的祷告，现在。死亡的人数已经翻倍，前方的战局，也是比较焦灼，还有现在欧盟，还有美国等各方面的对以色列的态度和支援，也将影响到整个的，最终战后的结局。我们继续向主祈求你亲自降临，主要让以色列的长老如同火盆，弥赛亚亲自降临拯救他的百姓。主啊，谢谢你啊！我们把恭敬的继续把以色列这块土地和所有生活的百姓交在你的恩手当中，求你带领，求你掌权啊！主，我们感谢你，我们谢谢你啊！主啊，是的，愿你在城墙上设立守望的，昼夜必不牺牲，只等到你建立耶路撒冷在地上成为可赞美的。主啊，赞美你！主啊，保守保护这些年轻的士兵以及平民百姓不论是阿拉伯人还是
以色列人，主啊，我们都不希望有一人沉沦。哦，主，你愿使万人得救。啊，是的，阿爸天父，求你继续的激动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啊，让我们有这个机会继续装备希伯来文课程。啊，愿你坚固我们的中肢体，都学有所得。也纪念有名弟兄，感谢你，天父，我们爱你，奉主耶稣基督宝贵圣名祷告赞美，阿门。